每到变天的季节，很多人就会发生流行性感冒。流行性感冒来病快，去的也快。如果自己不注意及时的添减衣服，很容易会造成感冒。对于一些身体素质不好的人来说，感冒更像是家常便饭。人一旦感冒的话，身体就会变得非常的虚弱，经常打喷嚏、流鼻涕，而且自己觉得全身无力。有些人还会伴随有剧烈的头痛、头晕症状，非常的难受，严重的影响到了人的正常生活。所以在发生感冒之后，大部分的人会选择及时就医，尽快让感冒好转。由于感冒的情况并不是非常的严重，所以大部分的人都会通过吃感冒药来治疗感冒，在家里备上一些感冒药也成了大部分人都会十分在意的一件事情。毕竟如果是轻微的感冒，只需要吃药就可以好转，就不需要再去医院了。虽然人们的出发点是好的，但大部分的人却不知道应该要如何正确的吃药。有时候因为自己想要让疾病尽快好转，所以会将各种感冒药混搭来吃。感冒药混吃可能会对身体有什么影响呢？哪种感冒药的成分都是不同的，其实感冒药是不能混吃的。如果混搭感冒药吃的话，后果是非常严重的。在医学史上就曾经有过不少的案例，因为自己不懂医学知识，将各种感冒药混搭来吃，导致吃感冒药过度，而引起感冒的症状越发严重，这是属于比较轻微的。有些人因为感冒药吃的过度，出现了急性的疾病，呼吸突然变得十分急促，体温不断的升高，在40度左右之后不再降低，另外还会出现晕厥、头晕、眼花等各种症状，让人感觉非常害怕。这种情况主要是因为感冒药的相互排斥引起的，或者是因为体内的感冒药过量而导致的。有些感冒药两者相互排斥，不能够同时吃。虽然说吃感冒药是治疗感冒的途径之一，但是其实选择感冒药也是要根据个人的病情来决定的。自己在家里备上一些感冒药是十分好的习惯，但是在吃药之前一定要仔细的阅读说明书，看看这种感冒药不能和哪些药品一起搭配来吃。也可以在药店购买感冒药的时候多咨询一下柜台，了解清楚各种药的主要成分以及其功效。不要认为感冒药都是可以混搭来吃的。